不同年代吃烤串，80、90年代。老板，我要个5块钱的烤串。好嘞，羊肉串6串，五花肉串6串，牛肉串6串，烤鱼2条，还有2个大鸡腿，还送你1瓶汽水。好好吃啊！这5块钱这么多，你吃得完吗你？吃得完，吃得完啊！这个就是你说的书本费啊！我看你赶快给我，赶快给我，还赶快给我00、10年代。烤串啊！老板，这烤串怎么卖啊？素的1块，肉的3块，看我们俩有眼缘，干脆10块钱3串，你随便挑。真的呀？那我来这3串。好嘞。真好吃。现在啊，终于有座位了，没想到排了2个小时啊！哎呀，对啊，我都饿发财了。咱们点这个288的双人餐吧。啊，288就这么一点，早知道点4人餐了，至少能吃饱。现在吃烤串吃饱到底要多少钱啊？